这位是当今海洋中的优雅歌唱家，擅长挥舞巨型翅膀、排浪嬉戏的美丽巨兽——座头鲸。大家好啊，我是戴红。座头鲸其实它更正规的名字是大翅鲸哈，属名源自古希腊语，直译过来就是巨大的翅膀，指的正是它那对比例长到离谱的胸鳍。种加词意思是新英格兰的居民，因为早期记录者老在那片海岸瞅见它，咱通常俗称它座头鲸。这个名字从何而来呢？相传呀，古代日本有盲人僧侣弹奏琵琶，被称为琵琶法师。这些僧侣组成了一个团体，其中有一个等级叫做座头。座头法师在街头演奏琵琶时，琵琶的卷线部分与座头鲸背部隆起的形状很相似，座头鲸也因此而得名。它属于须鲸科大翅鲸属，全球海域皆有分布。成年个体体长14到17米，极限体重能达到40吨，雌性普遍比雄性大上一圈。新生幼鲸一落地就有4米多长，接近700公斤，是实打实的巨婴哈。它身子粗壮，吻部窄细，从下巴一直延伸到肚脐的剖腹褶只有14到35道，这跟其他动辄5、60道的须鲸亲戚比起来，还算是相当低调。上颚挂着540到800片乌黑的鲸须板，是它吃饭的家伙。顾名思义，大翅鲸的那对超级大翅膀，长度占身体的1/3，相当炫酷哈。背鳍短小，几乎可以忽略不计，而且个体之间形态是差异极大，从退化到只剩一撮隆起，到细长弯曲的镰刀形都有。每头大翅鲸的尾鳍腹面都有独一无二的白斑纹路和伤疤组合，能够用作野外个体识别。它也是大型鲸类里唯一在头部和胸鳍前缘长满凸起、皮质结节的，每个结节中心都冒出一根极其纤细的毛发，据说神经密布，专门用来感知周围的环境。在食捕方面，座头鲸主食南极磷虾、北太平洋磷虾以及各种小型群游鱼类，如飞鱼、毛鳞鱼、玉金鱼和大西洋青。作为吞律型捕食者，它一口闷进巨量的海水和猎物，全靠喉腹者撑开嘴腔，然后闭合嘴巴，舌头挤压海水，通过鲸须板滤出去，剩下的才是饭。它最著名的捕食手段就是气泡网捕食，这在科学界被认定为实打实的工具使用行为。捕猎的配合是行云流水呀，几头鲸同步绕着圈下行，从喷气孔持续喷出气体，形成圆柱形的气泡墙，把上方的鱼虾死困住。气泡网还分螺旋上升型和双环气泡型2种，甚至能混合打出组合技。不仅如此，它们还能通过社会学习掌握新的捕食技巧，比如马萨诸塞州近海的座头鲸就学会了贴着海床摩擦下巴，把藏在泥沙里的玉金鱼驱赶出来再吞掉。到了冬天的繁殖季，座头鲸的交配宫斗戏便开始上演了哈。雄性会成群结队的尾随雌鲸，互相之间战斗爽一番，雌性趁此机会来进行观察。而在座头鲸所有令人着迷的行为中，最神秘、最震撼的莫过于雄性吟唱的鲸歌。每年只有冬季的繁殖季，雄性才会开启这场深海演唱会，发声频率在100赫兹到4000赫兹之间，最高甚至能飙上24000赫兹，声波可以穿透海水，传播至少10公里。单头雄鲸可以连续歌唱4到33分钟，最夸张的曾连续唱了7个小时。这还不是乱嚎哈，鲸歌有着极其严谨的语言层级结构，最小单位是音色转折构成的独立单音，单音串联成短句，短句集合成乐句，相近乐句再循环往复构成主题，几个主题完整串联起来，才是一首完整的鲸歌。有研究证实，鲸歌的语言规律跟人类语言是高度相似呀。同一片海域的所有雄性共享同款鲸歌，而且这首歌还会随着时间推移不断的迭代升级，周边的雄性会自动同步更新旋律。南半球的鲸歌换代比较频繁，会直接周期性彻底更换整套曲库，北半球则相对平稳，一首老歌是常年老调重弹，可见北边的大翅鲸更怀旧，南边的大翅鲸更时尚。除此之外呢，座头鲸还是旅居达人。每年夏天，它们泡在极地冰原的冷水区，尽情狂吃囤积脂肪。入冬后就拖家带口游到赤道附近的暖水区谈情说爱，生儿育女。单程最长能游8000公里。为了配合这个习性和保护后代呀，雌鲸大多选择隆冬时在近岸浅水区分娩，以此来规避深海大量护卫雄鲸的过度骚扰。幼鲸出生时背鳍软趴趴的蜷曲着，需要频繁上浮换气。随着年龄增长，背鳍逐渐挺直硬化，憋气能力变强，不能像成年鲸那样长时间在海面巡游休憩。幼鲸哺乳期最长可达1年，大约半岁期开始会自主进食成体食物，5到15岁性成熟。野外寿命普遍超过50年，目前最年长的记录是95岁。关于座头鲸的介绍，咱就告一段落，感谢大家观看。大家喜欢的话，记得点个3级关注。我是戴红，我们下期再见。今天又是普通的一天，加油吧，大家！